如果你手里面有800万，你会买什么？买车，库里南你可以选高配；买房，全国各地随便你消费。可你知道吗？这些钱在香港，你连一个车位都买不着。就在今年，香港某山顶豪宅着实是火了一把，不是因为他亚洲楼王的身份，也不是因为这里住着澳门赌王的四姨太，而是他的车位竟然卖出了港币1020万，折合人民币841万的天价，纵观全球根本无人能及。如果人类是孤独的，那香港的车位一定是宇宙第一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带你看懂房市的趋之道。本期视频咱们就来聊聊跟车位有关的那些事儿。生活在大城市，有一种病叫做买得起车却买不起车位，售价几十上百万的车位简直比车都贵，直接让人崩溃，以至于广大车主的抱怨此起彼伏，从未间断。哪怕到今天，依旧有很多人想不明白，为什么一个小小的停车位这么贵，它的价格到底是怎么定的。要想知道答案，首先你得知道一个前提，那就是在咱们国家，车位销售实行的是谁投资谁受益的原则。也就是说，拥有车位产权的开发商完全有自主定价的权利，并且不受政府指导，而且最高价也不受限制，遵循的是市场调节价。所以别管人家卖多少钱，那都是合法的。同时这也成了开发商敢卖高价的底气。至于合不合理，那就是另外一回事儿。一般情况下，开发商在车位定价的时候都会参考周边小区，然后得到一个评估价，哪怕贵一点，至少也能让你的心里平衡一些。所以你家的车位贵，那是因为你周边的车位也不便宜。那周边的车位为啥贵呢？那是因为他周边的车位也贵。我猜现在的屏幕上肯定有人在警告我禁止套娃，可现实就是如此。造成这种现象的根本原因是老旧小区的车位配比严重不足。就像上海的东方曼哈顿，1796套房子只有444个车位，供需关系已经不能用紧张来形容了，简直就是惨无人道，以至于二手车位的价格一度被哄抢到了160万一个。买这里的车位比买房子都难。试想一下，如果你家就在隔壁，有了这个参照，车位得卖多少钱？恶性循环往往就是这么形成的。当然，这只是表象，说到骨子里，还是开发商想多赚点钱。尤其是在限购限价的大环境中，为了获取更多的利润，车位无疑是最好的选择。某些新建的小区，哪怕周边车位卖10万一个，我就卖30万。甚至还出现了你不买车位，我就不卖你房子的捆绑销售的情况。最典型的例子就是2018年西安的一位购房者，房子190万，车位244万，谁主谁次，叫人傻傻分不清楚。现实不是七龙珠，你的车也不是万能胶囊变的。别管是50宏光小 mini， 还是宝马奔驰切诺基，都得有个地方停车才行。要是没有车位，下班以后在小区里面兜圈就是你的日常。爱车还得饱受来自大自然的力量，特别是在新能源普及的当下，没有固定车位，你上哪充电去？不能充电，买新能源的意义又在哪里呢？这些都是值得思考的问题。等问题多了，生活质量必定会受影响。这时候摆在你面前的选择有两个：不买车位心疼车，买车位心疼钱。矛盾的关键就在于车位实在是太贵了，但是在开发商的眼里，车位再贵也不是人家的问题，而是你的问题。你不买，自然有别人买，有了客观存在的供需关系，根本不愁卖。开发商对待天价车位的态度就是，这事儿你说了不算，我说了也不算，市场说了才算。至于供需关系到底如何，市场承受能力到底多高，对不起，恕难奉告。你可能会说，买不起我租一个还不行吗？那是你没遇到耍流氓的开发商，人家一句只卖不租就能把你怼回去。因为当时法律上并没有明确的规定，所以这也是合法的。既然买不起也租不到，我停马路上总可以了吧。我敢打赌啊，敢说这句话的一定不是深圳人，因为那里的罚款200起步，2000封顶，想随便停你得先看看自己的经济实力行不行。开发商和物业为了维护小区周边良好的居住环境，遇到乱停车的现象一般都会热心的主动报警。城市很大，大到出门都得打车，车位很小，小到只能停下一辆车。当你不得不买一个车位的时候，下面这些情况需要注意了。首先是产权问题，小区中的车位一般分为地上和地下两种，地上是没法办理产证的，能办产证的都在地下。地下车位虽然长得都一样，却又分为产权车位和人房车位。除了上海、重庆等少数几个城市，人房车位都是没法办理产证的。那些用售价转让70年使用权的，先不说后期权益能不能得到保障，本身就是一种违法行为。因为合同法中明确规定了，租赁期最长不得超过20年。其次是投资骗局，千万记住了，无论在哪个城市，车位都不能保证100%的卖出去，哪怕小区的车位配比不到1:1或者更低。为什么广西某小区的业主敢一口气买700多个车位？那是因为人家拿了腰斩价。你想炒10个8个小赚一笔是拿不到这个价的。一旦有土豪业主或者包销公司入场炒车位，你买的车位大概率会砸手里。规避风险的办法只有一个，自用才是王道。最后一点很重要，也很容易被忽视，那就是有些人在买车位的时候，由于各种原因根本没有去实地看过，一看车位离家挺近，稀里糊涂就买了，等签完了合同才追悔莫及。咱们简单欣赏几个，是不是叫人哭笑不得？我严重怀疑咱们小区的车能飞，简直了，60公分呢！我的天，还要低着头来开门上下车的，来，让我开个门啊！
没车位有没车位的麻烦，有车位有有车位的烦恼。价格不菲的车位对谁来说都是一笔不小的开销，能买到自己心仪的位置更是一件值得高兴的事。可有时候偏偏不能如愿。郑州有一位业主，当初购买车位的时候明明是一个平面车位，等到交房的时候却变成了上下两层的机械车位，这谁能干？免不了又是一波维权。跟后面这些业主相比，这还算好的了，起码还能找到车位呢。某一手楼盘在车位销售以后，在没告知业主的情况下对地下车位进行了重新规划，于是乎车位玩起了乾坤大挪移，号码跟原来的位置完全对不上。张三家的车位跑到了李四家的楼下，李四家的车位跑到了王五家的楼下，王五家的车位被取消了，找不着了，整得大伙集体抓瞎。你说这不扯的吗？怎么就不能提前商量商量？不止开发商爱搞一言堂，有时候物业的手伸得也挺长。就说最近流行的车位涂鸦吧，如果说你住的是高端小区，地面跟大型机场一样，用的是金刚砂固化地坪，我也不建议魔改。这种漆皮脱落的水泥地面就没必要阻拦了吧？人家律师可说了，只要车位有产权，在不影响其他人的情况下，业主可以随便处置，别人无权干涉。这也跟我前面的提醒不谋而合，有产权的车位就是牛逼。除了这两个牛逼哄哄的大爷，在这个世界上让你着急上火的还有这样一种邻居，他很任性又很嚣张，自家没有车位占你的，自家车位不好停占你的，自家车位太远不方便还占你的，一次两次就忍了。对于那些惯犯真是孰可忍孰不可忍，以至于很多人被逼无奈走了极端。这里给大家一些发自肺腑的建议，当别人拒不挪车的时候，千万不要用抹布去堵人家的排气口，那样冒出来的黑烟会让你的车位变脏，也不要用胶带光牌去遮挡别人的车牌，毕竟人家的驾照只有12分，一次扣完还得重新学习。哪怕人家的车密封不好，也别往里面倒鲱鱼罐头臭豆腐汁儿，那玩意儿自己闻着都难受。伤人10000自损800的事儿还是不干的好，价格虽然不贵也是钱啊。作为正义的一方，有实力的话就学学这位大哥，把旁边的车位都租下来给他来个画地为牢，你看他怂不怂就完了。要想一劳永逸，装个地锁还是很有必要的，谁要敢破坏那性质可就不一样了，这已经不是道德的问题了，而是触碰了法律的底线，拘他都没毛病。截止去年，咱们国家停车位的缺口保守估计在5000万个以上，且增长势头还挺强，水涨自然船高，想要车位价格回归理性，短时间内显然很难实现。最后我只能祝福所有车主，希望大家都能买到合适的车位。感谢观看本期视频，如果觉得有意思，欢迎点赞收藏评论转发关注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可喜的是，很多城市都陆续出台了规范车位销售的制度，上海市于今年10月也颁布了为期5年的新规定，其中不但对开发商只售不租的行为进行了明令禁止，还要求车位不足1:1的小区每户只能购买一个，且不得向小区以外的人销售，可以说彻底把炒车位的行为扼杀在源头了。相信在不久的将来，会有更多的城市加入其中。